见舰长，气象局已经发布了天关强烈台风警报。接收到岸上新闻，天关强烈台风来袭，各县市准备放台风假3天。气象台已预告7级浪、9级阵风，海象因素无法作业，左营舰准备即刻返港。这里是防空关，共军与我军战斗机皆已经返航，可是还有海军舰艇在水面上。雷5级海象，他们还敢追？难道不怕翻船吗？说不准是我们的向上人头悬红又提高了。舵手，左转30度。是，舰长，左转30度。看他们有没有跟来啊？报告舰长，他们跟上来了。6点钟方向是054与9点钟方向的055，距离8海里。解放军055型飞弹驱逐舰，满载排水量13000吨，长180公里，号称亚洲最大、战力最强的先进战舰。设计理念融合了逆踪、多功能、远洋作战等现代海军思想。由在定位上，055型驱逐舰不仅是中共航空母舰的核心护航舰，也具备独立率领水面舰艇执行远洋作战任务的能力，胜任防空、反舰反潜及对地攻击等。动动力采用燃气涡轮，配备4台主机，最高航速超过30节，112单元的通用垂直发射系统，可混合装填多种飞弹，海红旗、9B、鹰击18、长剑10，也可能搭载蓝鹰级21高超音速反舰弹道飞弹。舰手插水，倾斜移左、移右各30度。这种情况下，我就不相信了，空姐还可以飞上天。副座对055很好奇，所以研究透彻舵手，右转5度。是，右转5度。向声纳报告，周围的海流层极度不稳定，听到都是杂音。防空官报告，台风产生的压强足以摧毁左营号的雷达天线，我必须控制自身的雷达输出与旋转。海象超过5级，这样我们的电磁和光学传感器效能大幅减弱，还有远程通讯。最重要的是，方阵也无法使用。我们不仅两眼黑，连防护能力也下降。这听起来很好。对我们是这样，对敌人也许一样，也许不一样。055型配备了先进的整合式射频系统，一体化桅杆内整合了多种雷达及电子战系统，大幅提升了作战效能与耐候性。如果你说的没错，那么这就是敌人弄我们的大好机会。再向左转5度。是，左转5度。轮机长，我要把引擎拉高转速。是没问题，可以拉高。他们是来真的，紧追了我们好几逼，雷达就要关闭了，他们一定还在跟踪我们。右转5度，快点。是，右转5度。雷打算让左营舰跑 S。地球暖化导致海水温度升高，为台风提供了更多水汽与能量，使台风更容易发展成强台，带来强大的风雨。台风就是我们的盾牌，看似解放军狠，还是海浪更狠？舵手，右转30度，1/4里后左急转。右转30度，再左急转。谁的胆子大，谁就能在暴风雨中活出去啊！长官他们不减缩，054与055的航线相交了。我们甩掉他们了吗，雷？或许正如你所说的，老公也许造船快，但船长的操舰术未必跟得上。也许有时候我们就需要一点信念。我从来没听到过解放军的船体发出那样的声音。别分心，保持专注。分析结果就是撞船了。从尺寸和速度特质来看，被撞失能的那一艘船应该是054，但是另一艘055，它正朝着我们而来。那055的船体有这么勇猛吗？很难下定论。他们能看到我们吗？只能先报告舰长。
舰长要进行规避机动吗？不要轻举妄动剁手。气象局说，天官还在迅速增强，即将成为超级强烈台风。如果我们不能尽快离开，进港避风，就只能坐以待毙了。可以想见的是，只要我们一冒头，就会看到剩下那艘055锁定我们屁股射飞弹。干，这老共还真是想让我们死啊！我同意，只要我们一出台风气层，他们就会瞄准我们。但如果我们进去的更深，暴风雨就有可能会摧毁这艘船。好办法，所以我们就是要继续深入。那并不是我的提议。舵手设定航向，你能离风墙多近就多近。好的，但我们的通信官不是刚刚说这会触发左营舰吗？我就只是问问。随着气压梯度下降，船体受到的风雨会增加。如果我们冒险进去得太深，风场最终会吹垮我们。我们遇到的问题，敌人也会遇到。我相信左营号，我们一定能比他们撑得久。手舰理论。什么是手舰理论？手舰理论是在一个新舰采购案中，以第一艘舰艇作为原型舰，用来评估战斗效能与系统整合度。若成效符合预期，才会投入后续量产舰的制造。左营舰舷号虽是18-3，实则是记的级1号舰，因美国交抵台湾方面的时程较晚，反而成为基隆级3号舰。原型舰负有通过测试与考核的重责大任，因此做公远较量产舰更为精细。故历来海军都有首舰无敌论，但是如果一开始设计就有问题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舰长，这已经是左营号的极限了，我们的引擎已经超负荷了。舰长好像从刚才起，我们一直保持在原地不动。谢舰长做好接敌准备，055的射控锁定我们啦。干扰弹不能用，方阵快炮也不行。鱼雷怎么样？他们是自带动力与导引的。海流杂音太严重，什么都听不见。被动声纳离线。055朝我们射弹了。有没有反制都无关紧要。如果在台风内部7级海象发射飞弹，内部风雨闪电必定会构成弹载系统故障，它可能会朝住任意方向掉头，最后完全错过目标。共军舰射飞弹半空中自爆了。所以没有防御也没有武器，我们还有什么能做的？找垃圾跟他们互扔吗？一次解决一个问题，大副。麻烦的是，他们还看得见我们，他们不会停止猎杀我们的。舵手全停。是舰长全停。战情继续监视那艘055船的动向。雷全停的话，敌舰很快就会追上来。我犯了一个错误，看来左营号不仅要抵抗超级台风，还要对抗洋流量。我们进入了黑潮涡流。现在摆在我面前的新挑战是一个海流黑洞，周围的风暴正在加强，地球暖化连海水温度也升高，同时强化了海底涡流。能用比较浅显的说法吗？我们藏身在超级台风的边缘，但却正在被海潮吸入台风眼。我明白了，这是所谓的翻滚流，因船只的推进力会与涡流吸力相互抵消，会让船如同卷入洗衣机一般，半浮半沉原地打转。没有经验的船长会不断催逼引擎，想要从中脱困，但更多的状况是引擎被直接操爆。大自然在这方面是毫无怜悯之心的，所以才要放台风假，躲在家里吃泡面。这种状况，即使最有经验的船长，有时也难以脱困，只能先关掉引擎，设法保住一线生机。如果在这个时候把引擎烧坏了，全船断电又失去动力，那就全完了。舰长，我们必须要优先保住引擎，然后顺住较稳定的水流，把自己推到安全地带吗？或是一起被吸进去，体验10级海象的威力。055，它正与我们擦身而过。是我们之间的距离，只要探出头去就可以看得到。照这情况看，他们的引擎似乎还在坚持，但在大自然毁灭力量的跟前，他们又能坚持多久？我们又能坚持多久？你还好吗？好电我快吐了。上尉，请留在位置上。
敌人不会在乎的，我只感受到白图与黑图啊。副座，你或许说的没错，但对于其他船员来说，并不适合。恕我直言，以您对我的了解，应该知道我只关心结果，不掺杂感情。我向来都是直言不讳，这就是我。正是，但未来的有一天，现在的你将会接任舰长的位置。舰长的任务不仅仅是下达命令，更要与人希望。人定胜天，信念也足以决定成败。战争靠的不是比武器谁多谁强，靠的是信心吗？如果你能让船员相信奇迹，那么他们真的有可能创造奇迹给你看。报告舰长，可以的话，我想在控制台上放上一样私人小物。这是军舰舰桥，控制台不可放私物。现在这个情况下也无妨了。通信官，你要放什么私物？这个是我阿嬷求的，保我海上平安。是圣性大妈，也称之为镇殿妈祖。舰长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也想放我女朋友送我的小屋在驾驶台。东罗妈又称为黑面妈祖，那只是2尊小小的木头神像，但却为笼罩在低气压中的剑桥做出了改变。我不会撒谎，这不是怪力乱神。在半生半死的讨海几率中，妈祖不是神明，更是心灵的寄托。他们的表情让我相信，好的奇迹其实源自真相，那就是自己的亲身经历。是我的错觉吗？还是说我也看到了，但我不敢相信，那是妈祖的金身显灵吗？不，只是积云洞，但却是风墙的出口。全体船员做好冲刺准备。轮机长我见，解除最高转速限制和安全协议，换成超速档。报告，055战舰在我前方左急转。在逆风与涡流中还能做出机动15万匹轴马力，真不是盖的。别忘了，他们舰身比我们长，吨位比我们重。左营舰虽然只有8万轴马力，但是不必恋战，只求脱困。动手吧。明白舰长。凹左营舰又在哀嚎。这种程度的风力，他能挺过去。左营号一定能做到嗡。他当然能撑得住，我们有神在照，我们出得去，也一定能出去。只有一种办法能够知晓了。舰长，055他们爆开了，他们出力过猛，反而是失去动力了。他们的船体结构已受到破坏，那艘船要直接被吸进台风眼里了。没空管他们了，保持警惕，我们只有团结协作，才能渡过难关。舰长，我们做到了。我建议脱离风暴圈，已联系海军司令部，正准备派船前来接应。雷，我觉得这次的确是个奇迹，但下一次再遇到055我该怎么办？比起花瓶雨，我们几乎打光了所有的弹药。这一次靠住天关台风的帮忙，我们竟然一弹未发。下一次，我们依然会严阵以待。但我忍不住想，老共的055舰到底会被吹到哪里去？如果你真想知道，照我的经验判断，很有可能会搁浅在老梅那附近。老梅，那不是在北海岸石门？共军从未如此深入我们的领土。我们是不是制造了一个留给大家都难以解决的问题？反正我们不会再见到055了，至少短期内不会。雷，你有多确定？